来这件是有一个20岁现役的军人，骑红牌大型的重机车，骑到中华139县道的一个转弯，失控去弄到条啊，当场都无呼吸心跳咯。伊是去弄到这个树啊，当场都无呼吸心跳，亡生咯。讲这个路段今年已经发生7件车祸受伤的意外。 彰化139县道有一个重机的骑士发现头前的弯道敢若有状况，停落来看，雄雄发现倒伫涂骹这个人，就是拄则甲搬过这个骑士。即摆伊倒伫涂骹连尿都没尿，规台红白的重机摔甲密密麻麻。他撞的那个点那个弯啊，不是很弯，应该撞击力蛮大的。我也不知道他到底速度多快。救护车到现场将骑士送病院。 经过调查，这个骑士大南投是集集兵警中心的现役军人，因为头壳伤势真严重，最后也是救不活。弯道头前是一个200公尺的直线，机车失控弄入树啊，跳水原因警方要个嚟调查。就慢慢骑就好了啊，因为就是有人在追焦，就是会。 骑比较快嘛。彰化139县道为5.8公里的东外宽道，一直到10.2公里的阳光桥段，沿路弯弯弯弯，真侪骑士拢真爱来挑战。现役的军人就是伫9.5公里的所在出车祸。尤其是转弯的时阵吼，速度无减落来，会超危险。警方伫139县道严格抓超速。 今年统计，因为车祸受伤的有7件，这件死亡车祸嘛是今年的头一件。为了防止类似事故发生，警方会再加强这些测速甲拦载勤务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